掌握好了电源适配器的电路结构和工作原理，就可以动手进行故障检修了。大家一定要手里拿一个相同或类似的适配器，跟我一起来大胆动手实践，才能把它真正学好。电源适配器 LED 指示灯不亮，会有的适配器没有设置指示灯，测到电源无输出，也不是电源线的问题，那就要把适配器拆开。拆的时候用我们讲过的方法，不要伤到外壳，特别是当着客户的面维修时，尤其要注意。电源修复后，适当用点胶，再把它粘牢。把有故障的电源适配器拆开后，首先要做的是直观检查，看看有没有明显损坏的元器件。如果保险管烧黑，电源鼓包落液，要直接更换，再进行下一步检查。仔细查看背面焊点有没有被别人维修过的痕迹，如果有的话，要特别留意这些地方。第二步，电阻测量，就是用万用表的分明导测重要位置点的对接阻值。先查输出端，看有没有短路，正常。这是第一个关键点。第二个关键点，保险管。大多数保险管是透明的，一眼就可以看出它是否烧断。碰到看不清的可以测量，分明就是好的。请大家记住，只有在保险管是正常的情况下，才可以给电源通电，用电源法进行判断。如果像这里保险管发黑，测量时闭眼阻值为无穷大，这种保险完全被烧黑，有的甚至玻璃外壳也烧碎的情况，一般是有非常严重的短路。此时切不可只换掉保险管就盲目通电试机，而应该把后面的短路完全排除掉，才可以通电。第三个测试点，整流滤波输出端，也就是测这个滤波大电流。如果短路，说明整流滤波电路与开关管有问题，要逐一排查。第四个测试点，稳压控制电路。严格来说，对稳压控制电路的检查，所有元件都要一一查到，重点是精密稳压器和光电耦合器。这里的精密稳压器外形很像贴片3极管，如果不懂电路，初学的同学就会很容易误把它当作3极管来测量。不管是立式还是贴片，都先要根据外围电路找出 A、K、R， 再进行测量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两个主要电阻，大家要会根据输出电压来算它们的阻值。
通常取样电阻都会采用精密电阻，如贴片则是4位数，色码则用5环精密电阻，电流接近，而输出电压不同的适配器，区别也就在这2个电阻的组织。从前面的课程得知，如果2个取样电阻组织相等，则输出电压为5伏。请大家算一算，这里如果输出电压为正12伏，这个电阻是1502，那另一个应该是多大？另一个是光调和器，它主要是把输出电压反馈到 PWM 模型面上，其损坏通常是内部的光明三极管远极圈，而导致误差电压不能由次级输出端反馈到初级的 PWM 电路，从而引起输出电压不稳定，或者造成开关管 QE 极圈。第3步，电压测量。首先要测的就是滤波带电容的电压，正常应该为310伏。我们最好还是画一个检修流程图，方便学习。大家拿出纸和笔一起来画，将它另称为电源适配器检修流程图。故障现象，指示等不亮，电源无输出。用电阻法测量输出端。对接组织，如果不正常，表明负载端有短路故障，主要看滤波电容有没有鼓包漏液，整流管有无极圈。现在大多数的电源适配器输出电流都比较大，至少在2安以上，一般是为3至5安，所以 Q2 的发热也很大。虽然它是装在散热片上，但适配器的外壳一般是全封闭式的，很少设计有散热口。可想而知，因过热而极圈的情况也就比较常见了。在这个问题上，也有的电源适配器是用2个或多个相同型号的 Q2 并联，像这个电路板上就装了3个，来分担电流，目的是降低发热，减少极圈的可能性。如果它损坏，很少会波及到开关管。再确定 Q2 极圈 ，Q1 正常，一般更换 Q2 就可以修复。